来，川川，多喝点鸡汤。你最近都瘦了，来，你们怎么都不吃啊？吃啊！是啊，别客气，自家人啊，来吧，嗯，来，好喝啊！好喝啊！好喝就让厨房天天给你炖。 怎么了？是不是越来越觉得我貌若潘安，颜如冠玉？我觉得你秀色可餐，行了吧？那不是形容女子的吗？可烫吗？晨晨，我送你的手膏你用了吗？味道可还喜欢？什么手膏啊？啊，我昨日看晨晨的时候有些干裂起皮，特意将我做的手膏送给了她。手可是你的第二张脸，晨晨，你可千万不能忽视了。 可不是嘛，美人啊，就得有一张美手，要不然可扫兴了。兰儿的手洁白莹润，光腻如玉。确实，手如柔荑，肤若凝脂。表哥谬赞。就是这形状，有点像鸡爪。哎呀，听说手相鸡爪的女子的命不太好，不仅生活艰辛，婚事。 会十分的不爽。我们晨晨的手虽然糙了些，却能创造出让人幸福的甜点，所以在我心里，这才是最美丽、最温暖的手。